手得稳，你要多子。这放在这不稳吗？你调好焦距不？没调呢，我没看对点吗？这个应该这个应该。 点了再检查。那成品给我们展示一下。这是吧？对，是，那光电。可以了吧？成品给我们看一下，东哥。等一会儿。
老师傅把成品看一下。其实成品是不用看成品，这本身原来都切出来，直接可以切出来了。但是我现在我身上固定住的放在这儿。